台电2014年的千万节电千万感谢爱地球抽奖活动，经过为期3个半月的登录时间，在10月28号完成了抽奖仪式，共超过1200名的幸运儿可获得高额奖金及奖品，名单已公布在活动官网上。换句话讲，每3位用户呢，就有1位有资格来参加我们这个活动。我们是希望啊，透过这个活动呢，能够使每一个人呢了解节电或节能的重要性呢、啊，能够融入在他的生活范围里面呢、啊，把它变成一种习惯，而且养成一种全民活动呢、啊。这次抽奖活动不仅提高奖金，还扩大抽奖适用资格。另外，为鼓励民众积极节电、活化节电概念，今年还推出了节电多媒体制作竞赛，邀请民众一起来脑力激荡，发现更多创意节电心梗。或这种活泼又能够简洁的一个动画，或者是短片的那个节目呢，那个做制作呢，让民众呢很清楚的、很简单的了解这个节电的做法，希望而且就能够透过这个网络投票来选出自己的一个心目中的一个创作的作品。这个活动呢是到11月17号，大家都可以上网，请大家呢踊跃的上网投票。节电不只要身体力行，还可以发想出更多不一样的创意新招。只要方法正确，节电不仅很 easy， 每个人都能一起来参与，为地球共尽一份心力。林佳慧、张志荣台北报道。